客气不客气，感谢您对我们美的的支持哦。刚刚跟大家说到哪里了？哎呦，这个脑子有点不太长记性了啊。天天睡觉睡得太晚了，然后都11点钟之后，感觉记忆力都有点下降了啊。刚刚是不是跟大家说到这个？我想一下啊，说大家送货的问题啊，所以大家就是不用担心，就是要听，就是我们主播不可能骗你的啊。如果说可以直接试的话，像我那个空调的话，我安装好之后，师傅都可以让我直接试一下，感觉一下凉气的啊。就能试的时候肯定会让你直接试的，但像冰箱的话，这种大家千万不能试，因为它会影响你的这个，影响这个寿命，还有它的一个声音。大家都知道，很多人就是咨询冰箱的时候都会说，哎呦，我冰箱的话声音会不会有声音？就声音会不会很大啊？冰箱的话，所有的冰箱都会有一些运转音，那是正常的一个运转音，它不是说它的一个噪音。很多人都会误认为说它一个噪音，因为所有的冰箱它都是会有一个运转的一个声音，因为它压缩机需要运转。然后这种声音的话都是间断性的，不会是一直有的啊，都是间断性的。那像我家的冰箱，我家是3门的冰，它可能会有一些咕噜咕噜的声音，还有一些流水的声音，这个都是正常的现象啊，这个是不用去担心的啊，都是正常的一个现象，可以放心的去使用啊。对，因为如果说完全静音啊，像我现在住的是公寓，然后我们就是跟这个厨房离得比较近一点啊，所以都没有声音，完全听不到声音，它的声音很小，而且它是属于一个间断性的声音，不是说一直都有的啊。感谢111C 正在购买我们10号宝贝。新进的宝宝可以点击一下我们上方的红色按钮，点击关注啊，点击关注一下，然后把我们的直播间可以分享一下啊，分享到您的朋友圈，然后有机会参与我们的抽奖活动哦，免费抽奖的哦。然后就是现在有很多宝宝啊，很多宝宝都说，给我推荐一款性价比比较高一点的，或者说给我推荐一款适合我家里的冰箱啊，适合家用的冰箱。那我们所有的冰箱呢都是家用的冰箱，那适不适合呢？哪一款适不适合呢？哪一款适不适合你呢？这个的话要看您自己啊，也不能说我就是硬给你推哪款，然后你就要哪款。您可以先量一下您家里面的一个尺寸，然后大概的一个预算价格啊。基本上的话，现在如果说家里面结婚呀，或者说装修买新房啊，基本上都在3到5千啊。我们就是接待过程中基本上都是3到5千的啊。就是如果说是小一点的，如果说家里面是像这种公寓式的或者说有的是父母一个人在家的呀，那就是可以说是购买一个200升左右的3门呀，或者是2门的冰箱就是可以使用的啊。正常现在买大冰箱的还是比较多的，那就可以看看我们12号到15号啊，12号、13、14、15号这几款宝贝。如果说您家里面大概在80厘米，想放在厨房的话，那就可以看看我们15号这款啊，15号这款426的宝贝。426的宝贝，它的宽度是71厘米，然后它的家里面如果说预留80厘米的话，就可以放这款了。然后另外的话，如果说家里面的宽度是90厘米的话，就可以选择我们14号和12号的宝贝啊，14号446和我们的12号508这2款的话是90厘米都可以放的啊。如果说家里面有这个1米以上啊，可以看一下我们13号这款宝贝，我们639这款啊，639这款。然后这几款的话。这几款有很多的一个共同点，都是我们19年最新推出的一个款式，都是我们1级双变频的一个冰箱啊，1级双变频的一个冰箱。然后1级的话呢，刚刚大家说应该都会有一些了解了啊。1级的话都是我们的这个达到国际的一个水平，也就是说它是最省电的一个冰箱，因为冰箱是需要长期使用的，对吧？长期使用的，然后它的省电也是非常非常的一个重要的啊，都是我们1级双变频，然后都是带我们19分钟去急速进位的，24小时全时除菌的这几款的冰箱啊，然后也是风冷无霜的啊。风冷无霜有的宝宝可能也不太理解，那风冷无霜是什么？就是说它的这个
冰箱啊，它的冷冻不会结冰，冷冻的内部不会结冰，但是实际上它的一个食材还是跟以前一样，也是会结冰的啊。因为它食材只有在零下18度，它冻成冰块的这个情况下，它才能保证它不会坏掉啊，不会去腐烂掉。所以它肉类的话还是照样会冻住的啊。它只是说冷冻的一个内壁，像以前的那种老式的冰箱，它冷冻的这个内壁可能过个3个月左右就里面的话就会结很厚的冰啊。然后你要对它进行一个除冰的那个同时呢，你还要去断电，只有断电了然后才会除冰，然后把所有的一个食材都要拿出来之后啊，然后才能进行一个除冰，就会很麻烦的啊。所以建议大家买冰箱一定要买1级变频无霜的，然后尺寸如果足够的话，一定要买一个杀菌的啊。我看了2.55万了啊，2.55万了。这有1、2千的点赞，可能都是我的功劳啊！刚刚手一直没有停啊，一直在跟大家讲的这个手都一直没有停啊。来，我们给大家抽奖啊，我们再抽一个骨瓷碗吧，好不好？可以吗？再抽一个骨瓷碗。好，那骨瓷碗我们刷什么呢？刚刚一直跟大家说啊，我们这个冰箱啊都有一个共同点，就是1级双变频的，就是建议大家这最小号，美的大麦，好吧，听你们的，你们最大就刷美的大麦好不好？你们最大。骨瓷碗啊，给大家抽一波骨瓷碗，3件套。然后大家不要走开哦，骨瓷碗抽中之后呢，我们就开始抽美的的一个电水壶，好不好？骨瓷碗之后，我们就抽美的的一个电水壶，我们的大奖啊，美的大麦。有没有刷起来呀？我这个怎么没有动嘞？屏幕怎么都没有动啊？这是怎么回事儿？帮我刷起来吧，美的大麦。哎，刚刚那个爱恒一生是不是？爱恒一生又跑哪去了？爱恒一生一直说到现在从来没有中过奖，然后一说抽奖的时候人又不见了。等会抽完奖的时候会不会又来说，哎呀我又没有中？你说这个怎么办？我已经在呼叫你了，有没有听到我的呼叫？我们的心灵呼叫。9.01、9.02给大家抽啊。美的大麦我们抽最后1名啊，截屏，等一下截屏抽最后1名，然后那个叫那个啥，那个啥，然后就是一个 ID 一天只能中1次啊，一个 ID 一天只能中1次。我刚刚好像有看到阿猫阿狗也在刷啊，是不是啊？有没有在？看不清楚。然后中奖之后呢，一定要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到朋友圈啊，然后联系我们客服小姐姐给您拿赠品啊。9.01，宝宝们加油啊！看一下啊，9.02了，到了吧？到点了吧？到点了，来，我们刷一波奖品，大家最期待奖品。好，可以，还是蛮正常的啊，还是蛮正常的。来，对焦是不是又看不清啊？刚刚有人说对焦看不清，这样好像能看清楚一点点吧？反正我看不清字哎，等我接完了再给大家看字好不好？倒计时了啊，3、2、1，抽奖嘞！看看是哪位幸运的宝宝？幸运小新，哇！幸运小新啊，能不能看到？这样对焦能不能看清楚？幸运小新啊，能不能看清楚啊？幸运小新在不在？谢谢，不客气啊，不客气，把我们的直播间一定要分享一下，分享到朋友圈啊，然后把截图发给我们的客服小姐姐啊，截图发给客服小姐姐，然后领取一下。
是我们的古瓷碗啊。我们这波结束过后，然后我们再抽电水壶啊。对，酸酸甜甜，对，说的对，古瓷碗。刚刚谁说的抹油我呀？刚刚谁说的？我来看看。小红，小红，你是不是在倒数第2个呀？我记不得了，你是不是倒数第2个呀？离中奖又很近的一步啊！我把名字记一下，小新对不对？幸运的小新对不对？我来看一下啊。幸运的小新，真的很幸运哎！上次还有一个幸运的梅小户，哎，这个名字起的是不是也很关键啊？名字起的是不是也很关键？幸运的小新，来我看一下啊。继续下一波我们电水壶啊。好运来来是的，电子吗？啊，天呐，文化水平一下被发现了。其实我是小学毕业，这字我没学过，好尴尬。好，重来，刚刚那一段切掉好吗？切掉，我们重来。幸运的小紫是不是？小紫是不是？那段切掉，我们重来啊！刚刚什么都没有发生过。打了半天心。原来是木字旁加个心啊！感觉我又长知识了，我又多认识了一个字啊！感谢感谢。小紫，小紫能不能换一个字啊？换一个我认识的字好不好？换一个常用的字好不好？好，幸运的小紫啊。然后现在2.7万了，我们电水壶给大家定一个几万呢？现在9点嘞，9点多了。9点多我们打到一个3.8万好不好？3.8万行不行？3.8万给大家抽我们的大奖电水壶啊，粉色的美的电水壶。刚刚有个宝宝说不是说等不要保鲜盒，然后等电水壶吗？那个宝宝在哪？宝宝来了没有？宝宝是不是关键时刻然后又不知道跑哪去了？幸运的小紫赶紧把我们直播间分享一下啊！幸运的小紫，小紫，赶紧把我们直播间分享一下，然后等一会的时候，我们还有个电水壶打奖啊，电水壶打奖你就没有机会参与了啊，一个账户一天的话只有1次的一个机会，然后你要在1天时间之内啊，最好是现在就找我们客服小姐姐，发一下链接给你，然后你登记一下你的地址和电话信息啊，然后我们会有专门的一个赠品专员会给您发货的，但是现在因为特殊情况嘛，可能会延迟一些时间啊，但是肯定会给大家发的啊，大家不用担心，肯定会给您发出去的啊。努力点赞呀，我们3点多少？3.8万。酸酸甜甜，酸酸甜甜刚刚也努力了不少，我看到你点了不少赞，对不对？感谢啊，点赞越多，我们每次都会做这个数据的啊，点赞越多也是对我们主播的一个肯定啊，感谢大家的支持啊。2.7万，然后3.8万，我们还有1个小时的时间啊。如果说到时间，如果大家没有点到这个数字的话呢，那我们今天也就是下播，然后等明天了啊。到10点钟只有1个小时，时间过得特别快。今天跟大家说了没说了多久啊？我们2个小时都已经过完了。然后等到10点钟的时候，大家今天也就结束了，睡觉了，是不是？今天又是愉快的一天。新进来的宝宝可以点击一下我们上方的红色按钮啊。点击上方的红色按钮，点击先关注一下。等一下，我这个手机没电了，过来给大家先充个电啊。清明梦，终极大奖是我们电水壶呀。可是你没有机会抽了哟。知不知道？然后你可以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啊，分享到你这个朋友圈。哎，我怎么看不到你们说话了呢？
等一下啊，我怎么充个电，然后网络就刷没了，怎么搞的？我们到2.8万啊，刚刚大家说的，我们到2.8万，然后再抽一个那个电水壶。对，终极大奖电水壶。新来的宝宝记得点击一下我们上方的红色按钮，先关注一下啊，然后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一下，直播间分享到一个朋友圈。然后我们这几天的话都会有这个直播的啊，这几天都会有直播，从早上也有，下午也有，晚上的话最迟到10点钟啊，因为10点钟之后大家就可以睡觉了啊，洗睡了。10点钟之后大家一定要关手机，最好是11点钟之前，然后进入梦乡，这样是最好的啊。对身体机能也是最好的，对皮肤也是最好，特别是女孩子啊，对皮肤也是最好的啊。跟大家瞎聊聊，大家也可以不用光点赞，也可以跟我们主播沟通一下，跟我们主播聊聊啊，是不是？可以有一些想问一下冰箱哪方面的知识啊，或者说其他的，或者说关于冰箱的，不关于冰箱的话，都可以跟我们主播一起聊一聊哦。奔向985的猫，985的猫，我记得你也中过对不对？你也中过我们的奖品是不是？所以中奖率真的是蛮高的啊。2.8万了，大家要加油哦！欢迎 QPF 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哦，可以把我们的直播间关注一下啊，一定要先关注，这样下次，因为现在大家都在家里面待着会很无聊嘛，对不对？不管再无聊，大家一定要待在家里面为国家做贡献啊，不能到处去溜达，现在不是溜达的时间哦，不要说现在在家里面都待疯了，你等过一段时间的时候，你肯定也会怀念我们现在这个时光啊，天天家里面吃了睡，睡了吃的时光。猪的生活是不是？大家都说现在过上了猪的生活。所以说这个时间，像这个时间就特别体现了就是健康的一个重要性，特别是像家里面这个冰箱吃到肚子里面食材的一个容器的一个大的一个重要性啊。然后宝宝们有什么想问的问题啊，可以在底下弹幕直接打出来哦。如果说没有的话，我再跟大家介绍我们的一款冰箱吧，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最新款的，我们508这一款，最新款的508这一款啊。3.8万我们就抽电水壶啊，10点钟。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508这款啊，可以看一下我们购物袋里面508这一款，508这一款啊。然后今天是在我们直播间下单的话，可以额外的领取200块钱的一个优惠券啊，不要直接下单，去找我们的客服小姐姐啊，找我们的客服小姐姐，然后领取200块钱的优惠券，下单是直接立减的。然后这款呢也是我们莫兰迪灰的一个颜色啊，这款也是我们莫兰迪灰的一个颜色，那就是说这种颜色的话是比较百搭、耐看、耐指纹的一个颜色啊。然后它的一个宽度呢是833，也就刚跟大家说的，如果说家里面是90厘米的话，是可以放这款的啊。就是家里面如果说是91厘米。90厘米就可以放90厘米，然后就可以放这款的。然后它是508升，就是容量比较大一点。像我们店铺基本上90厘米的话，只能放下400多升的，因为很多人都觉得家里面90厘米空间已经很大了，然后又想要放一个大一点的冰箱。然后这款的话就是可以的啊，这款的话就是500多升的，基本上家里面3到5个人吧，3到5个人都是没有问题的啊。哎呀，冷藏的容量特别大，冷藏容量特别容积特别大，然后可以放的一个食材，就是它的大小，比如说刚刚说那个西瓜呀，它可能说长度跟宽度比较大一点，是不是比较可能选择一个10斤的大西瓜都可以直接塞进去，或者说是2层的一个蛋糕啊，都是可以直接塞进去的。然后它的深度也是比较纤薄的款啊，深度的话是64.8，它的一个高度的话是1.898米。1.898米，也就是说它的一个深度，它的高度的话，大概您家里面需要一个1.92米，然后放这款，需要1.92米，然后才能放这款啊。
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它也是一个智能的一个款式，是1级变频的，1级双变频，24小时的话是不到1度电。另外的话，它是一个智能的款式。智能的款式是指什么呢？就是冰箱到家之后，您家里面有 WiFi 啊，有 WiFi 的情况下，您可以绑定这个冰箱，然后您可以对它进行一个远程的一个调温。也就是说，你可能像过年我们回家啊，过年回家的时候，那我冰箱放在家里面。那我人不在家里面啊，那我又没有办法对它调温，然后我就可以用手机，就是在农村、在老家，或者说在其他偏远的一个地方啊，我都可以用手机直接对它进行一个调温的啊。然后另外的话呢，它可以做一个食谱推荐、菜谱推荐啊，还有就是说，如果说你家里面冰箱有什么问题需要维修的话，可以在线报修。在线报修很方便啊！现在真的像这种智能的家电，其实还算是一个时尚款，就是一个趋势吧。因为现在像我家的冰箱不是智能，但是我家洗衣机是智能的，就它可以在手机上面直接可以去调你要的什么档位啊，你要怎么去清洗啊，就是现在还有买空调啊，大家都是这样子，都是选择智能的款式啊。所以说现在的新冰箱啊，新来的，以前我们有推出过，18年的时候有推出过新款，但它不带这个智能的，然后很多宝宝都会很尴尬，很多宝宝说，哎，我家里面都是美的的，我下载的美的美剧，我也想买一个冰箱，然后也是智能的啊，所以大家对智能其实还是蛮在意的。那我们19年的冰箱呢，就是全部都是智能款啊，19年的冰箱全部都是智能款，然后这款的话，大家看一下我们冷藏室的空间啊。超大的一个冷藏室空间，刚刚跟大家说的哦，非常大的一个冷藏室空间。看看我们这个，这个里面摆了很多的食材，对不对？摆了很多的一个食材在里面。然后它的两侧这个隔板哦，两侧这个隔板也是可以调节的，两侧隔板也是可以去调节一个高低的，也可以把它拿取下来清洁啊，都是可以的啊。然后最上方，刚一直跟大家说的我们 PST 加的模式啊，最上方的一个 PST 加模式，也就是我们一直跟大家所说到的这个19分钟急速净位，24小时全时除菌，也是我们如果说有观看到我们直播的话，应该都会有一些去了解啊，应该都有一些去了解啊，因为每次的话我们重点都会在这上面推荐，因为它也是美的独一无二的一个算是行业内最快速的一个杀菌净位的一个技术啊，19分钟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快速的除菌。那现在净位杀菌的冰箱，其实现在我们应该属于第3代了。像最开始的冰箱的话，它是没有杀菌、没有净位，就是说单独的一个冷藏冷冻啊。我们店铺现在也有，大概1000多块钱左右。那这种冰箱基本上我建议的话，就是说租房子使用。租房子一般比较使用的比较多，或者说家里面就是容积比较小，就是空间比较小的话，可以买这种冰箱啊。像这种第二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净位是那种是铂金净位的那种，但跟我们这个净位不一样啊。那个净位的话，它就是在出风口装了一个铂金的粒子，那就像一个主动出击的一个士兵一样。那如果说有异味过来的时候呢，有异味到它这个位置，它因为它在冰箱的一个后面那个位置，如果说有异味到它这个位置，它会进行一个主动的出击，但它不能对就是冰箱进行一个全方面。第一，它这个时间不一定，时间不确定。然后第二个，它不是全方面的一个除菌，它不像这个我们19分钟急速净位，它可以对整个冰箱啊，就是说它是一个怎么说呢？它是一个以暴风式的形式啊，风暴式的形式啊，风暴式的形式，也就是说它风暴大家都知道风暴是很厉害的，对不对？它可以不放过每一个死角，不放过每一个角落，就对它进行非常主动的一个净位。就是说你只要放进食材有异味的食材进这个冰箱，它就会对它进行自动的一个净位，不需要说这个味道散到它的周围之后，它会进行一个除菌。它只要说你把这个食材放进冰箱之后，它就会进行一个净位的一个效果，而且是在19分钟之内啊，19分钟之内就会把这个净位的这个工作给完成掉啊，因为食材会在20分钟之内会进行大量的一个扩散，它就会在19分钟之内去对它进行一个消除异味的一个效果啊，非常的厉害。就是刚刚一直跟大家强调说，我们的
榴莲异味很重，洋葱异味很重啊，特别是像我们就是喜欢吃蛋糕的一个朋友啊，也就是有的是那种封就是装在那个袋子里面的，这个没有关系，就那种密封的袋子里面的，我可能放在外面就没有关系。但是我想要吃那种新鲜的，在蛋糕店直接买那种新鲜的一个小蛋糕，或者说我家里面有人过生日买那种蛋糕，但是你这种不是密封的，你只要一放进冰箱里面，因为蛋糕它的吸味是非常非常快的，它是非常非常快，因为蛋糕它是蓬松，它吸味是非常非常快。如果说你放进去，基本上十几分钟，差不多十几分钟之后，它就会感染到其他方面的一个味道，就是其他的方面味道就会把它给它就会把它吸进去，所以它的感染异味是非常非常快的啊。那这个时候如果说你没有这个净味的冰箱，那你这个蛋糕基本上你就会混合到各种各样的味道啊。特别是家里面还有个剩饭剩菜啊，剩饭其实倒没什么，但剩饭也有问题。剩饭就是说它会吸取到其他的一个味道，然后这个剩菜的话，它又把味道扩散到其他的一个食材上面去啊。那你的冰箱就是各种串味在一起。那这种食材，第一个它味道会很难闻，就是它失去了原本的一个口感，原本的一个味道。那这样子吃起来的话，就是也没有最开始的那种味道，就是也不是很有食欲了，对不对？第二个它就不会特别的新鲜啊，你感染到这个味道之后，它就不会特别新鲜，然后它会产生一些细菌，因为它很多的食材放在一起之后，你放的时间不会很短，你放的时间可能是我今天放我第二天才吃，那这个异味就会非常非常的严重，然后这个细菌也会产生一些大量的一个大肠杆菌啊，一些细菌啊之类的啊，像现在这种冰箱的话，冷藏都是非常非常大的啊，冷藏室都是非常非常大的啊，然后你放的这个食材也是特别特别的多，那你都放在一起之后，这个异味可想而知，这个细菌是可想而知的，对吧？啊，现在人们对自己的生活品味也会提高了啊，现在比如说刚刚说的一个蛋糕，可能我一个蛋糕20-30块钱也有吧，20-30块钱可能也有吧，对吧？那我一个蛋糕就可能一个很小的蛋糕，前两天我在超市在那个蛋糕店买的很小的一个蛋糕，就10几。